中了，是我家公子，公子中了，公子真中了！这以后他的日子可就好过了。恭喜！你只要多喜欢的也是太好了。真的是。你看下面那个，是了，没关系啊。你看他的是怎么了？哪有他那么有出息啊？看一下。快回去告诉我，真是个天真的好运动，真是太有出息了。我记得谁？公子，夫人叫您吃饭呢。公子，公子，来人呐！来人呐！不好了，公子他来人呐！不好了！我的儿啊！你死得太冤呐！夫人，使不得呀，夫人，夫人，夫人。这是公子的衣服，怎么会落下来呢？天哪！儿啊！世时，刀立天。与无量香华，天衣诸影，供养释迦牟尼佛及地藏菩萨仪，一切众会俱付瞻礼，合掌而退。夫人宽心，小僧已为杜公子诵经超度，公子当以往生极乐。待贫僧去点上香烛。夫人，快来看看！夫人，夫人，夫人！老规矩，前2位免费，后面不管多少位，算不准，一概不收钱。这位姑娘请坐。这位姑娘，眉宇隐隐发黑，身上有阴气，却不似恶鬼缠身，一定常与往生者打交道。可否借我手一看呢？到底准不准？你是仵作吧？我是个仵作。大师真是继续传啊！太厉害！哎呀，这位姑娘月德生辉，红鸾星动，眉目中含羞带臊。姑娘此番可是来求姻缘吗？
这件事情只有我跟家父知道，从未向人提及。您是怎么知道的？上规天道之法，不可说。排累了就进来坐会儿吧，有席上的好吃的好喝的，来拿个号。里面没位置了啊！几位客官，往里边请。哎，照顾好了。好嘞。帮忙叫个号。咱们进去坐这。快点儿。嗯。下一个。该。先生，帮我打一卦吧。您是杜老夫人吧？是。白发人送黑发人，哎，您老千万别悲愁垂涕，节哀顺变吧。不瞒先生，我那过世的儿子又回来了。少妇玉女收摄不详，登山拾猎佩戴印章。头戴华盖，宗社魁罡，左扶六甲，右卫六丁，前有皇神，后有乐章，何人不服？何鬼敢当？急急如律令，急急如律令。什么？啊，好吧。什么？哎，这都是我分内的事，你安心走吧。就是这样了。就是哪样了？就是这样了。就是这样了。杜公子迟迟未出现，必是已经安心投胎了。夫人，这是好事啊。哦，阿弥陀佛，还不快给大师拿酬劳！呀，紫苏妹妹，来得挺早的呀。紫苏姑娘，你骑马来的？我来的时候他就在这儿了，我看他一直在这徘徊。我猜，死者应该是他的主人，尸体就在后面。啊！死者的身份确认了吗？死者叫李牧，跟那个杜成一样，今年同是考生，而且都中了解元。紫苏，我看一下。我们在死者身上发现一块绢帛，上书2句血诗。纵使东巡也无益，君王自领美人来。这不过是凶手的障眼法，为了混淆视听罢了。这样就可以把一切罪责都推给鬼魂了。但我查看过这2人的考试记录，水平相差甚远。啊？这么说来，真的是那杜成回来索命的？实际情况是，这个李牧作答相当漂亮，反倒是那个杜成全篇离题千里，2人之间根本不可能存在抄袭现象。这李牧会不会和其他考生？他的答卷独一份，今天赚大发了！哎，那尸体真的是太厉害了！怎么了？哎，别说！哎呀，别说！哎呀，我听不了这个。你说。这尸首分离，头颅和身上都有皮肉伤，
应该是在骑马的过程当中，先被斩首，然后坠马的。他是在马上被斩首的，还是跌落下来以后被斩首的？如果是先坠马的话，那头颅应该就在附近啊。可如果是在马上被斩首的话，就如我们所看到的这样，身首异处。马上被斩首。从伤口的擦伤程度来看，这马奔跑的速度应该相当的快。在那个速度下，若想偷袭得手，出刀的力量、速度和准头缺一不可。凶手必是江湖上1等1的高手。你想啊，死者的头颅。头！自作，快跑！自作，快！自作，出来！大晚上的不请自来，什么意思？你千万别怕啊！有我呢，我告诉你啊，所有的鬼都怕我，放心好了。怎么了，你们两个？我真见鬼了！死去的书生回来索命来了，死人的头擦飞出好几丈远。子苏别怕，就在你们隔壁的南小街。好啦，喝口酒压压惊，喝口茶定定神。你的酒三炮，子苏妹妹你的茶。我去睡了，走的时候把门带上。干嘛？贪收费。知道了。这茶。1杯茶，1杯酒啊。四娘，你家的茶好辣。好酒。出来。小的是李牧家的家丁。今天夜里，你可有发现什么异常没有？小的早就伺候公子睡了，可是后半夜听到公子的房间里有响动，接着公子就跑出门，径直走到马圈，骑着马就冲出去了。公子好像魔怔了一样，小的还听他不停地喊着什么“冤魂索命啊”。公子真的是被恶鬼缠身了。李家附近就只有这一条小路吗？啊！你在上面干嘛？你管我？我登高望远，思路比较开阔。我问你，死者生前可与同住宣阳坊的杜成认识？我们家公子跟杜成是同窗，曾经拜在一个先生门下，不过这也都是3年前的事儿了。那这3年间，他们之间来往的多吗？以前时常一起吟诗作对，后来也不知道咋回事，来往就不多了。胡闹！这位李介元平时出门喜欢坐车还是骑马呀？平日都是骑马。我们家公子骑术了得，我们啊早就劝他别骑太快，没成想，绝了！你看这颈部的切口也太过整齐了吧？估计啊，这次这个凶手你肯定打不过了。什么意思？你看这个切面多漂亮啊！别说在马上，就是死者站着任由你砍，你能做到吗？这个人力大无比，他可真是一刀下去。能一刀取人首级者，能有几人？既然死者是在马上被斩首，说明这个凶手的身长恐怕也异于常人呢。夜叉在世也不过如此了吧？听说没有？那个落马上吊够长了，昨天晚上还魂索命，杀了介元李牧，还把人头给割了。哎呦，还有这事儿！不止如此，还留了一首血诗呢。纵使东巡也无益，君王自领美人来。君王就是考官呐，美人就是李牧，意思是李牧会领考官，舞弊。阿布，小二，来壶花茶。
客官，都是菜。大师，大师啊，我儿子回来了！客官，吃点。我儿子回来了，大师。啊，你的胡子呢？哦，喝酒。这样显年轻。哦，大师啊，昨天晚上他们说我儿子回来索命杀人，一定是谣传。您明明劝他投胎去了。哎呀，真是谢谢您啊！我知道您不便说，点头摇头即可。哦，他绝对不会现身的，我估计已经转世了，没准都出生了。好啊，太好了，愿他生在富贵人家，少吃些苦。多谢先生了，这是给先生的报酬。这怎么好意思呢？小事情。我先出去了。干嘛呢？这忙不开呢。啊，我肚子饿了，我出去打个牙去。哎，恩人，你何必出去吃啊？我做菜的手艺还算不错，你要是不嫌弃的话，我这就去做菜给你打牙祭。当真？啊？你不是想把银子拿回去？啊不，我要这钱做什么呀？这都是你应得的。不过，您能不能再帮我问问，成儿转了世，他今生过得好不好？啊，小意思了，这事儿包在我身上。啊，要不咱们先去看看厨房？哎，您请，这边请。我是西域人，口重，酱油佐料您只管多放啊。四娘，你可知道这长安城有哪些善于刀斧的人？长安城最善用刀斧的人，就站在你面前。那你可有把握，一刀就把人头砍下来？干什么？我就是让你看看，我这是吹弹可破的肌肤，还是硬邦邦的铁疙瘩。我要是能一刀斩断人头，我就去刑场了。我还在这儿干嘛？刚才已经都打探过了。昨天夜里啊，长安城里那几个刽子手都在一起喝酒，在畅谈那个如何能让人死得更愉悦。四娘，最近长安城里有没有什么外来的能人异士啊？消息还没探呢，又想要钱。哎，好吧。老板娘，老板娘，有黄酒吗？我腌肉用。有的，有的，我去拿。老大，我们就不应该来，不应该带钱来。哎，客官，里面请。您的菜。哎呀，姑娘这是怎么了？小二，没事吧？喝醉了，怎么叫也叫不起来。啊，这位官人，您是？大理寺少卿李治。二位客官慢走。你可知道你儿子跟李牧的关系？以前成儿和李介元是同窗。近日他们有无局语？这个老身就不知道了。你这次是来探案，不是跳大神的。哎，知道了，知道了啊。几位官爷，慢慢看吧。要没什么事儿，小的先行告退了。去吧。啊，等等啊，去把那些显字的纸钱拿给我。好。不是，老大，我突然好热啊，我出去凉快凉快啊。站着。不是我吧，我三炮啊，上房。好嘞。哎，你去哪儿？上房啊。这儿。这儿怎么了？看看这火盆的上方，这梁上有没有铁环之类的东西？哎，怎么样？有灰。说正经的。有铁环。确实有个铁环。
哎，你咋知道的？铁环，这就没错了。杜城的衣服应该是用丝线吊起来，然后从上面的铁环固定，丝线断了，衣服自然就会掉到这个火盆里。官爷，纸钱来了。这个纸钱上是不是还残留着乳臭味啊？所以呢？所以会显字啊？什么意思啊？应该是有人事先用了乳汁，在这上面写字。当纸钱靠近火盆一受热，字就会显形了。低级骗术不值一提。这纸钱有谁动过？这纸钱是从寺庙买的，买来的时候是新的，我拆的，之前没有人动过。三毛，你再看看那边的灵牌。我都看过了，没问题。哎，三炮啊，你去看看，看看有什么机关没有。老大吧，这死者为大，你知道吧？去，要不我去。有什么好玩的吗？哎，双叶，你来啦！啊，快去！四娘让我来告诉你们，她那边收到了风声，说长乐坊东顺大赌庄最近新招了2个力大无比的高人保镖，身长9尺。哇，9尺！哇，那可真算是高人啊！三炮，啊，跟我走。哦，就是嘛，这灵位也没什么好看的啊，我们去赌坊吧。啊。哎，这书生我能去玩会儿吗？这里又没有其他人，自己看着办喽。搞啥子嘞？我们是大理寺的，听说贵赌庄新来了2个西域保镖，请2位出来相见。哎，你敢让我们老大吃闭门羹？你什么意思啊你？三炮，上！哪个喊你们进来的？不想活了噻？干啥子？啊！使不得，使不得！官人手下留情啊！几位今日前来，究竟所谓何事啊？哎，老板，您放心，我们不是来要钱的。把那2个西域保镖叫出来问话。还请少侠高抬贵手，那2个保镖是小人捏造的，本庄并没有这2号人物。不是，那你编的瞎话干嘛？只因本庄近期经营不善，赔钱太多，实在是拿不出钱来呀。为保平安，方才出此下策。几位官人明察呀，小的绝无恶意，只是借保镖的说辞来震慑那些别有用心之徒啊。把你们庄内武功最高之人叫出来问话。就是他。你之前拿杜城和李牧开赌盘，押错注才输得那么惨，难道开盘前没有跟那杜李2人联系好吗？哎呀，官人们呐，这次小的是当真没有联系过那2人。但我在开局前呢，把2人的诗作找来对比，确认了杜城的才华远非李牧所能及，所以我就特地做了一番挑选，在李牧的作品中差中选优，杜城的作品中呢就优中选差，然后供投注者对比参看。所以，你误导赌客们投注李牧，却没想到李牧会中解元。是啊，谁料到那李牧竟然事先买通了考官，提前得到了考题。那李牧为了铲除进题杜城，就假作好意，告诉了杜城错误的题目，那杜城才遗憾落选呢。我问你，我去，你当真觉得，如果凭实力的话，杜城能赢过李牧？小的以性命担保，那杜城才华盖世，李牧绝非对手。你们快过来看看！哎，快点，快点！怎么样，有发现吗？我已经把它从脚趾头研究到头发丝儿了。
现在他的骨骼情况，我可是了如指掌，比他娘还清楚。只可惜啊，他们家的家仆碍手碍脚的，非不让我把他给剖了。你别裹乱了。哎，老大，我这没什么发现，就发现一卷风筝线，但是没发现风筝啊。这不是风筝线，是冰蚕丝，这就是杀死杜成的凶器。什么？冰蚕丝来自于西域，极其坚韧锋利。我在那条小路的树上也发现了冰蚕丝的勒痕，树上冰蚕丝的勒痕位置很高，寻常人从树下走过不易被发现，但骑马就完全不同了。这位凶手先是深夜潜入李牧家中，假扮杜成还魂，李牧心中有鬼，所以才会慌不择路地骑马离开。而他家门口只有这么一条小路，他身上的擦伤证明他当时骑速极快。经过那棵树时，李牧的头颈被冰蚕丝瞬间割断。我安排3炮暗中搜查几位当事人的房间，有了物证，再想查真凶，自然就易如反掌了。那真凶就是杜老太太啊！当初她到我们店里找萨摩算命，目的是为了让我们把一切都往鬼魂夺命上想。这些显字的纸钱也是她之前预备好的。她利用丝线把衣服吊起来，衣服就会掉下来。还有，让我随你去了吧！我还活着干什么呀？杜老太趁人不备拔掉了杜双，使衣服掉了。之所以怀疑她，是因为当时只有她一个人靠近过这根柱子。这个杜老太看似手无缚鸡之力，若不是发现这卷冰蚕丝，我也不会怀疑到她的身上。不是，老大，这不应该吧？那你说这杜老太太图啥？等等，快来看我家程程。程程？哇，这尸体太带劲了！你就可劲儿折腾吧。你看他颈部的勒痕，好赞吧？杜成是用什么字眼而死啊？他们说是白绫。哦。咋了？难道死因有变？杜成不是自缢而亡，而是死于他杀。他的脖子上叠了2层伤痕，位置相同，所以不易被人察觉。仔细看，会有细微差别，一条是粗糙的麻绳，一条是齐整的白绫。我感觉这是一起连环杀人案。那个杜老太太怎会杀自己儿子？老大，你又说错了。3炮啊，再去查一下2个死者之间的关系。好嘞。哎，我让你去了吗？去吗？去吧。去。那杜老太有杀人动机，却没有作案时间。李牧死的当晚，他一直在灵堂，有仆人可以作证。哎，小师傅，跟您打听个人，你们这个寺里有没有一个干净的师傅？干净的师傅，就是整洁的师傅。师傅，我们是问之前被杜家请去超度的那位师傅。哦，2位施主是找净放师兄吧？请随我来。干净、整洁。师傅，我们这是去哪儿？去藏经阁。净放师兄在藏经阁受罚抄经书。啊？他为什么受罚？我们觉得也很奇怪。净放师兄一向脾气都很好，但是就在前几日，因丢了扫把，跟师弟动起了手，这不就被受罚到藏经阁抄经书了。每日下午都去，估计得抄半个月。2位施主，这边请。
师兄，有2位施主求见，请。阿弥陀佛。敬放师傅，我们呢正在调查一起谋杀案。哦，前几日我们在杜家见过的。你是那日招魂做法的术士？没错。能不能给我讲一下，那天你在杜家看到的情形？贫僧走进灵牌的时候，听到有细碎的声响。起初只顾着燃烛，并没有在意。后来那声音越来越快，越来越急促。那时贫僧身边并没有人，循声后才发现，原来是灵牌上凭空出现了字，一点点的，还血淋淋的，就像是有个鬼魂，攥着刀，站着写在刻字一样。我听说前几日你都在抄写经书，那么忙，怎么还有时间去杜家帮忙啊？方丈把抄写经书的时间放在午膳后，那日夫人清晨来请，并无妨碍。你好好回忆一下，当日那个灵堂可有什么异样？冤魂显灵，戾气冲天，唯愿逝者早登极乐。阿弥陀佛。告辞。2位施主，2位施主，外边有人找你们。总之，李牧的书童告诉我，3年前有个教书先生家境贫寒，为了补贴家用，便答应和杜李2人共同应试，为其舞弊。当时杜李2人的资历和才情都差得很远，杜成在考前就退出了。但是李牧为人急功近利，他参加了，所以才出了这么一档的事儿。那为什么只有这位先生吃了官司？东窗事发后，李牧把自己摘得干净，把责任全都推到了先生身上。先生后来找到了杜没有答应帮他作证，因为他怕毁了自己的大好前程。后来这个先生积郁成疾，投河自尽了。杜成也是因为此事，才跟李牧疏远了。这都是3年前的事情，和本案有何联系？他先生是死了，但是先生留了一个儿子，现在已成了孤儿。也就是说，如果这孩子还活着，为父报仇也说得过去。我们去找紫苏吧，让他查查当年的卷宗，看还能不能找到这孤儿的下落。小师傅，我想打听一下，你还记不记得敬放师傅那天跟你打架，伤到哪儿了？脸上和手上都有，不知道身上有没有。那是抓伤呢，还是淤伤？淤伤和抓伤都有，但不过恢复得很快，现在都差不多好了。哎，那你还记不记得他跟你打架是几日啊？是9日前的晚上。敬放师傅来这寺里多久了？哦，我来这儿有2年了。师兄比我早来1年左右。多谢。哎，我们可以去逮捕敬放了。回来了，黄三炮立下了汗马功劳。忙了一天，辛苦了。还行。想喝茶还是喝酒啊？喝酒。没问你。你呢？酒。好，咱们喝酒。紫苏呢？喝多了，楼上歇着呢。咦，杜老太太去哪儿了？在这待了1天，回去休息了。回去了？她不是答应要给我做好吃的吗？她不给你做好吃的，我给你做好吃的呀。你怎么，给你点颜色，你就开胭脂布是吧？赶紧跟我说说案子。包子，卖包子。从线索倒推，敬放就是教书先生的姑子，也正是他杀了杜成和李介元，目的呢，当然是为父报仇。为什么？你没有把过程告诉我们呀？跟不上你的节奏啊！
为什么？首先呢，我观察到，敬放在抄经书的时候是一个左撇子，而藏经阁的大门呢是双开大门，需要用2只手的手掌同时给门打开。但是敬放师傅不是，而是选择了用右手推开右门，再用右手推开左门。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在他左边的手掌心当中有伤，而这伤是他对李牧行凶时使用冰蚕丝所致。即使他在手上缠了好多布作为防护，还是被冰蚕丝勒出了伤口。逮捕他时，果然在他的掌心发现了又细又深的伤口。那为什么要查他们打架的时间呢？这就是他聪明的地方。他突然转性，去跟小师弟打架，正是为了要掩盖他脸上和手上本来就有了伤痕。他为了制造鬼魂杀人事件，首先用麻绳狠狠地将杜成勒死。可是他没有想到，他勒死杜成的时候，杜成会用尽全力挣扎，手会向后用力地乱抓。因此，他在故意伪造了杜成自杀的现场之后，趁着夜晚看不清楚，故意找茬，与急性子的小师弟打斗，只为了用新伤掩盖旧伤。我去问过那小僧人，他们打斗那一天正是杜成死的当晚，因此才确定了敬放的犯罪事实。你刚才说，我儿子不是自杀，而是他杀。我的儿啊！如此说来，这一切都是敬放设计好的。敬放被抓时，承认早前李牧曾去寺庙祈愿，希望能中戒缘。敬放便看准时机，挑拨他除掉禁地杜成。至于那纸钱，本来就是从寺庙当中取回来的，一定是敬放之前做了手脚。至于灵位，应该是他事先备了一块涂了当归、雄黄与奇楠酒的牌子，点上香烛，奇楠酒遇热挥发，奇楠粉与当归和雄黄发生反应，灵牌变色。不过，我还有个问题没想明白。可是案件到这里，思路清晰，证据确凿，还有什么问题吗？敬放当时不在场，那他是如何操纵衣物，使之落入火盆当中的呢？是我。成儿走了以后，敬放找到我，表明了身份。他还告诉我，成儿并非落榜自缢，而是被李牧所害。我当时听了，心里绞痛难忍，便答应和他一起谋害李牧。我初次到这里来求你们做法，也是他授意的。他说，只有这样先做铺垫，才能洗清干系，才能制造鬼魂杀人的舆论。设计纸钱、衣服，还有特别请敬放来做法，都是为了让大家误以为是成儿还魂，扰乱视听，以便洗清我们的嫌疑。杜老夫人，请你跟我走吧。是。这坛酒送给紫苏姑娘。杜老太太，紫苏姑娘不能喝酒，她昨晚喝了一口，到现在都没醒呢。成儿生前也是不胜酒力，每喝必醉。我就特意为他酿制了这种酒，酒香浓郁，喝多少也不上头。可成儿还是没命喝它了。愿他来生的娘
不会像我这么老糊涂，就把它送给紫苏姑娘吧。等等，他有苦衷，又是从犯，放他一马。他若以合谋论处，难逃死刑，但他也是受人所骗，或许可以从轻处置。李治，姑娘，费心了。重判也好，轻处也罢，终不过是拖着这把老骨头了此残生而已。